啊，讲做啥，大家拢做会够厉害，大家拢知影。甲大汉时才知影，原来不是这么一回事。他需要我。甲我开始来教会服侍参加团契，无用了，无到去到做团契，伊才甲我讲，无你我是要安怎做啦？我才知讲，原来我这么重要。以前我都以为我是配角，有需要才出来呢。原来才知影讲，原来我是主角咧，因无我就免做啊。迄时当时阮的日班。 彼此的了解了，才知影，其实上帝用伊的听帮助咱，互咱有一个愿望，为着迄个愿望，咱愿意去试，去做看嘛。所以当我开始去试去做第一句话、第二句话，到即嘛时阵有啊，我着工作第句话啊。但是我少年时从来就毋捌想着讲我会当参我的老爸讲遮侪句话。但是其实后来我才知影，我老爸真期待我参伊讲话。 啊，我著互你拍到，毋知要讲啥话啊！看你有来甲带你等。啊，我才知影啥物？那是他爱的方式。兼且有当时互咱看足超过，有当时甲咱看足无合理的，有当时互咱看讲安那呢？但是他知道的就是这样子，伊会晓就是安尼啦。所以等我家己有囡仔咧教囝时，我才是听那一幕幕吼，从小那一幕袂输咧重演，袂输怎话阮老爸迄就是我当初，我才讲。 我在甲老师讲，当初我敢有遮个，我也知啊，你细汉我也无知你大。我咧等下问阮母啊讲，我细汉敢有遮个啦？伊讲我无甲你拍，我无甲你拍。我妈妈一直咧撇清我无甲你拍，迄无我代志啊。你看咱发现其实父母拢用因会知去教囝，啊看歹听，我过来看，啊咱嘛是用咱会知教囝，无毋知你敢会晓，嘛袂晓。我嘛是用我所会知去教囡仔尔。 啊，总是若拄着瓶颈袂晓，教袂行，毋知要安怎。刚才有一个信用，阮会倒转来去信用，咱祈祷，求上帝帮助咱，看佫有啥物方法无，会当来做。针对因的个性，针对因参人的甲人的互动，咱佫会当做啥物来帮助细囝？毋是要甲伊安那雕到互伊变橱窗的model。 因为正人看，所以甲调到那橱窗model，大家人拢无爱，毋是安尼。阮至少毋茫讲伊会当伫囡仔时活了快乐，伊应该爱有好的品行，其他的阮对伊要求就是健康、快乐、平安，安尼就好。因为人生上帝互咱来甲即个世间，其实是要来享受伊创造互咱的，伊为着咱安排遮一切。 就咱爸爸妈妈为着咱拼，嘛是为着安那，咱将来生家立业了，会当享受伫因拼，才会得保护，会当安然自在。因为这个享受，因为这个丰盛，因为这个祝福，互咱感谢，毋是大为着阮安尼拼血汗拼啊，甲家己，互阮会当白白来享受这一切。这个地，这嘛是上帝祝福一代刷过一代，总是一代刷过一代，上帝以爱咱安怎？ 不要忘了感恩的心。你唔知嘛要紧，你感受袂到嘛要紧，但是当你提出，要记得感恩。感恩咱拢会晓吼，会袂？会哦，但是其实咱拢袂晓，咱会晓讲尔。为什么？这有实验哦。有一天吼，煮饭饭煮好啊，然后我就甲阮两个仔讲，跟妈妈讲，妈妈辛苦了，煮饭很好吃。 对，阮两个吼讲几百步，等下甲伊讲，因两个讲了啊，你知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无顺利讲向挖罐，啊你若拢无讲，我毋是有煮互你食吗？无你敢无食？啊无你若无讲，我昨天起起楚楚做特别让你知无？教囝咱拢做教的啊，但是啊啦，咱家己所无咧教，咱讲教囝叫囝做，咱家己有咧做，无啦。 所以我顺利讲，你都没有讲过一次呢。哦，老婆，你煮的饭好好吃，辛苦了。哦，我顺利迄天欢喜足久的。有当时咱拢无闲咧教别人，咱拢袂记啊啦，教家己。上帝对我一开始讲的听是要教啥？教咱家己呢。啊，咱家己煞教人了，煞家己拢放水流啊。哦，咱会晓讲即个听。 爱听厝边亲像家己，叫厝边哪亲像家己，结果家己厝内咧哪厝边咧，决定倒掉。所以即个听，咱敢有真正伫咱的心内，一直甲咱伫咧。当咱知影即个听时，咱是知影用伫咱的身躯顶，用伫咱的厝内人，还是敢若用伫外口啦？
咱若有法度疼厝边亲着家己，咱家己厝内人咧，咱敢无应该更加用疼来疼因嘛？因为因毋是别人，伊是咱的爸母，伊是咱的细囝，伊是安那？上帝应允要互咱的祝福，一代煞过一代，子子孙孙是因要来承接的呢，毋是别人要来接的，是因要接的呢。伊若无法度甲你同心，你互伊的是谁要接？无人接。所以对伫迄个疼，会当有公心，嘛安那做伙行同一条路。较早拢想讲，若下课6日放假，拢爱去窟仔斗做工课，想着拢感觉足艰苦，拢感觉足忝。行到这个年纪，生囝了，才感觉那一幕幕都是我最甜美的回忆，因为好像也没什么好回忆的。你就才发现，其实你像你的爸爸妈妈做伙咧做一件代志，永远在你的脑袋里。所以我应该袂痴呆啦吼，因为我还有代志通想。只有你做过、行过，你才有都有你的回忆伫你的头壳内，你才有代志通想啊。啊无你哪有代志通想？伫即条路顶面，上帝拢甲咱陪伴祝福，总是咱敢愿意踏伫即条路来行。上帝讲啥物？只有你开始行出了即条稳定的路，才是属于你的。你若徛伫遐无行，即条路嘛毋是你的哦。就像那啥物，即条路就若迄个手扶梯共款，一直转，甲你带去头前。哦，爱观察。我第一届带阮恁两个去坐手扶梯，一直徛伫遐，你就把脚伸出去啊！不要，我会怕。脚就伸出去啊！我搁打互伊看，搁叫转来。哎嘛，对我打我看，我叫转来。我踏着要上去，爸爸你上去啊！讲叫我先爬去啊！讲袂行了，我就先爬去互伊看，爬去，搁为另外一边乱。伊就感觉啥物？这么好玩哦！伊就甲我爬去，坐去，搁坐落。因为大概拢看了百货公司的查讲，伊要坐手扶梯啊。但是伊也毋捌踏去骹步上，伊会惊。伊爱人做互伊看，伊还搁安那爱人陪伊做伙行。所以上帝即条路，伊介意，伊也陪咱做伙行，总是咱来踏出第一骹步。踏出要讲出第一句话，啊，起厝足久的，我嘛知，嘿，我嘛起厝足久的。总是你若无经过即个过程，你永远就无第一句话。但是只要有第一句话，你就有第二句话，有第二句话咧，就有第三句话，真自然就会晓讲话。所以咱嘛是爱学讲话，学要咱对咱的时代讲话，学要咱对咱的囡仔讲话。你若学晓安尼讲话，你的囡仔嘛会缀你学，以后伊就会参你讲话。所以你若要参爱你的囝参你讲话，麻烦你即摆紧参伊讲话。你若爱你的囡仔以后佫会参伊的时代讲话，你即摆就要紧参你的时代讲话。无伊就袂晓要安怎讲。因为你会惊，伊嘛是会惊。你若会惊参你的爸爸妈妈讲话，伊嘛会惊参你讲话。因为恁的囝拢共款。啊，人有一个特色足奇怪，你惊咧，迄个囝会一直伫你的囝甲你的孙的中间。无数捌看过一个咧。有一个囡仔，自细汉拢互爸爸拍大汉，教是大汉，毋管是早时还是袂欢喜，心情袂欢喜，拢毋管。总是伊大汉了咧，伊趁这个爸爸无亲，伫伊的心内吼，伊嘛捌酒过纸。以后我家己若有囝吼，我绝对袂安尼啦，差不多别人则无天了，甲我拍工咧，做啥物老爸？则无负责任，家晓拍囝。叫等伊大汉了，生囝了，伊嘛拍伊囝来咧拍狗的，伊嘛拍伊囝来咧拍狗的，伊嘛无发现伊参伊老爸一模一样。有一摆我看到我讲，你毋是讲你袂拍恁囝？啊煞免教，但是你安尼拍，做成了当作你甲我讲，哪你爸咧甲你拍，你即嘛是咧拍狗的，伊煞定定的。我讲当初你无爱，但是即摆你咧做呢，你会发现啊，因为伊从来无有迄个疼伫伊的心肝内，所以迄个疼无法度甲伊医治，无法度甲伊讨放，总是迄个囝，迄个阴影一直伫伊头壳内，所以伊真自然伫迄个囝下面，就会对伊的囡仔、对伊厝人做出遮个代志，因为迄个阴影还在。
好，伊无记着，所以毋知要安怎做好，但